好，带你来看偶像演员贺军翔跟张钧甯他们的演技大比拼。这两个人啊，要在最新一期的这个偶像剧里头挑战饰演床戏哟。贺军翔说，这场床戏他自己从影来的最大尺度。那么张钧甯则是说呢，这个剧本写的不错了，所以演起戏来非常过瘾。竟然还发生那个，在新婚之夜，女主角由张钧甯所饰演的方永永发现她竟然衣衫不整的和另外一个男的躺在同一张床上。那一夜我们究竟是怀抱着什么样的心情，你还记得吗？隔一天醒来，由贺峻翔所饰演的新郎向宇杰发现他和另外一个女的躺在一张床上，两个人都吓了一跳。这究竟是怎么回事？为什么情况会变成这样？干嘛抢被子？被子给我啊！是我的被子，干嘛给你？给我下去吧！我不知道。贺峻翔在床戏中露点，他说已经是他最大的尺度了。没有了，其实在拍的时候，因为男生嘛，就是还是会露到上半身嘛。但是我们戏里面的意境是大家都没有穿衣服，其实电视剧的尺度到这样子已经算是很大的一个尺度了。对啊，那当然希望以后有机会的，没有，要挑战更大的尺度的时候再让大家看到不一样的转变嘛。中式副总陈车赞美这一场床戏是最唯美的一场床戏。听我听后面压死演出唯美的这个床戏，大家思维来。这一出《幸福最晴天》这个礼拜就要加入周日晚间十点的偶像剧战局。张钧甯是育幼院出身的孤儿，他认真努力地做清洁工作，却无意间闯入了豪门贺军翔的家庭。贺军翔为了要争夺他和他的前妻知名电视新闻主播汪澜的8岁儿子的监护权，那张钧甯被贺军翔利用，成为他们的婚姻的第三者。贺军翔和张钧甯说，这个剧本因为写得非常的写实又很真，所以他们觉得演起戏来相当过瘾。